锵锵三人行，嗯，文道，这是你第一次见到婚后的幼婷，对，送上一个和尚的祝福，对对对对，希望早生贵子。哎呀，幼婷，准备生几个，你知道吗？几个呢？两个。哎，你怎么知道啊？哎呀，我趴你们床底下听呢。那还只是两个？我你这么问，我还以为是很惊人的一个数字，比如说一支足球队啊，或者没有没有，这年纪应该生不出来两个。她老公是练铁人三项的。哦，真的？那行，那有机会，说不定一年能生俩。那也得我要是练铁人才行。昨天就没说完，我就跟你说，嗯，这个东西还真的是。怎么了？莫非是我的幻觉？我半个月前见过他，对，然后再见之后以为人父，半月前还是待字闺中，我觉得你的样子不一样了。哪里不一样？好像是这个，当然是一个是头发的颜色是不是变了？对对对，头发颜色变了。我觉得脸长是长了一点，瘦了。你原来那个脸圆一点，跟铁人搞瘦了是吗？哎，办婚礼很累。觉不觉得？你觉得你跟上一次见幼婷这个女人一婚了呀，就不一样了。我跟文道老师好久没见了，他上次见我一年前有没有？对，我所以我们都在公司匆匆打个招呼。对，以后多往来。我特别喜欢结了婚的女人。你是高手是吗？你们和尚专门修这个是吗？哎，就《红楼梦》里讲这四个字叫色中恶鬼啊，真的是，怎么真的是？不是什么意思？你这是我不是看我不知道怎么接，我不是诋毁你们佛教界啊，当然你们佛教界也不用我诋毁。古代的时候的确有少数这个不道不良的僧人呐，就是说为什么生不出孩子的妇女到庙里？一烧香就怀上了呢，和尚在后边等着呢，知道吗？对对对，有以前是有这个说法，对对呀、啊。但我的理由不一样，我总觉得跟结了婚的女人聊天吃饭，我们公司很多同事都是女同事，跟我比较熟都是他们婚后，你比较放心吗？是吗？对对对对。但是我不太放心，那两个孩子是不是都是一个人生的？那你不放心什么？铁人放心就好。哎，真的，你觉不觉得现在有点挂太太相？真那是变老的意思吗？你这么讲倒好像有点。哎呀，这就是引导问话，引导问话。我们接下来出去倒是问大家，让他说，哎，你看真相。这是引导问话。不是，你看我注意到了，观众没有我的福利，他们看到的你，你看监视器上看到的你是跟以前一样的，你看到没有？对。但是我这样看到的你啊，的确有一种不同的风韵。好像笼上的一层，心态可能不一样，笼上有可能轻烟雾一样的感觉。对，如果相由心生，心态是比较不一样。哎，有个词叫烟视媚行，有了点那么。难道人家结了婚，你说人家烟视媚行，这什么话啊？烟视媚行不是赞美吗？不是，恐怕不是吧？不是吗？恐怕不是。哦，对你们和尚不是赞美，对对对，你们和尚算诱惑对吧？对，这是就感觉更有风韵了，不是风骚啊，更有风韵了，真的是。你觉得老公现在对你的热乎劲儿过去了吗？对，哎，你知道我们两个办完婚礼，回到从台北回到那个香港。才刚刚 landing， 我们回家放了行李不到五个小时，他就飞到上海，至今，至今未归是吧？吓着了，吓着了！一结婚，天哪，我的妈呀！跑的跟什么样？他就工作了，所以你说他看我不一样，应该也还好吧？立马跑上海。这个我认识一个女性，现在还是个明星了，就不要讲她的名字了。真的就是女人有这样的。她就是要到一个，她是到另一个城市跟她的老公这个结婚，但是呢，这个飞机她走下飞机，飞机停在机场的时候，她老公在外面接她，她就产生了强烈的这种惧怕，这叫恐婚症啊！真的，我真的想跟她结婚吗？我真的想吗？最后出了机场，绕一圈买了机票，原道回去了。哎呦天哪！回去之后。可能给他这个将要结婚的这个人就是写了一封信，然后两个人再见面已是多年以后。然后呢？啊，然后就是两个人再见面，就是哎，挺有意思的。这现代男女就是约着啊，这个吃了一顿饭，然后呢？共度春宵了一下。共度春宵了一下，但是呢，谁也没再提这件事，甚至两个人都没有睡完这一夜。就是共度了半个春宵，然后起身，然后就去公安局了。对，公安局就被抓到公安局了。然后心脏病猝发，猝死了一个。不能这样说，这是一个现代爱情故事。就说这个女的她是很深沉啊，就是说她就是
完了之后驱车离开，从酒店退了房，对吧？拿走了身份证，是吧？在一路上自己开着车，他就说这个眼泪啊，的凌晨的半夜，眼泪不停的流啊，不停的流啊，就是真的吗？听着怎么像电影？对呀，韩剧的剧情。所以这个女的现在在拍电影，你知道吗？我觉得我婚后比较有自信，是真的。哎，你知道是觉得没错是吧？没有，你知道是结婚过程，我觉得太有趣了。因为我们就有三场嘛，所以我会碰到很多朋友。然后呢，很多男生朋友过去呢，可能因为你可能有中间不是很经常见面，因为我有男朋友了。但女孩就说：“觉得你真的不一样，早知道你这么漂亮。”就尽在不言中讲，然后我想说，诶，这以前要追我不肯追的，现在来就是你知道，他就说你怎么会这么漂亮？有几个呀？哦、我想说，我以前是有多丑啊？没人说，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嘛，就喜欢已婚的女人的那一种状态。你怎么会不一样了？就是诶，你现在就不一样了，就当天跟我这样讲。我说那我以前是，我觉得我自己不一样，没有不一样。那他就说你今天看起来整个人的感觉精神不一样。那我觉得这不就是我刚才说的话吗？所以不一样了。所以你们那些就是不一样了，烟视媚行了。这些男的有的抢才过瘾是吗？就不知道，所以我就觉得诶，好像我就是我还跟我的闺蜜分享，就是怎么会这样？这些人以前。求他追也不见得追我的，然后他们就说这就表示你这个旁边这个人让你整个气质啊或者是心情变好。所以说你说今天的这个就是说社交媒体的这个时代啊，他让你啊这个避免伤害你都无法避免。他结婚的时候你知道吗，我一直在看直播啊，你知道我从哪儿，就等于是网络直播，我从哪儿在看直播呢？就是我们那个微博底下这帮好事之徒，刷涛哥哭晕在厕所呀，哗哗哗就发他这个照片，都往我这个微博底下发，每天干了什么？对呀、啊，微信吧，微博底下有留言，哦，就是咱们的观众，他就在你这个微博底下，还有咱们节目的微博底下留言，每天又听今天的婚事怎么办的，好家伙，婚纱照全给我发过来，然后说涛哥别哭啊，别哭，你说无聊的人怎么这么多？不是他们空哎，我真的现在不了解了，就是人类生活是不是幸福了？我们的这个空闲时间变得很多，比方说很多吗？哎。现在这个有人调查使用手机的这个这个已经是有10%几的人口啊，每天6个小时。哦，真的、啊、每天6个小时，算少了，而且一半以上他跟他挣钱谋生没有关系。那么就是说这就是他闲暇，这就是他无聊的时间呢、啊、他怎么这么空闲呢？是，我那天还碰一个那个香港男生，他大概已经快，他已经40岁，他娶了一个20几岁的女孩子。然后我们就说，哎，那你们结婚以后生活怎么样？他说，我老婆就一个兴趣。我说，干嘛买shopping 吗什么的？因为他娶了一个很年轻老婆。他说没有，每天刷朋友圈。就他老婆每天刷朋友圈是他的兴趣。他说他几个小时在刷朋友圈。现在这个老婆不就是你吗？不是，我没有刷朋友圈。你不算这种低头族吗？我不太算吧。你那大手机还配上一个勋章，我感觉是你天天抓的。我天天握着是真的耶。对，你看我的手机，我天天握着，有多大？他到底在干嘛？这是他的。后来发现是手机套，我的天哪！对啊，然后他那个文道哥还问我说：“你不放包那个皮包里吗？”我说：“我根本没考虑，因为你从来不会想把我的手机放在皮包里面，所以它越大越好，就反而更好，你知道，更好使。”我要跟你结婚，不小心会当洁厕精用了，喷马桶。哎，没有，你知道我在那个讲致辞感言的时候，婚礼不是哭的不行吗？谢谢爸妈，谢谢什么？然后我就是写在我的那个手机里面嘛，所以我就拿着一个这个这样一直哭，他们说照片就一直拍，对，远远的照片就是看穿着婚纱的一个新娘，多好，多么持家有道，没错，他刚觉得婚纱还穿着，已经想着要洗厕所了，对对，洁厕精不停的哭，没错，绝对是非用型的太太，对对对对，太好了，对，你老公真幸福，我就说这个事情啊，还真是已经让我这个算老腊肉啊，文道你现在也是做这个网络视频，看理想做那么多视频。我觉得在我们不能不对这个事情研究了。作为我们电视台的人，你知道，你已经应该要用数据的眼光看一看今天的人们到底怎么样得到信息。他这个做我们做传媒的，我觉得不可以不知道。也许很多时候我们还陶醉在过去的梦里，比如说，你还觉得人们现在知道什么事儿是看电视知道的吗？看报纸知道的吗？
我手头掌握了一个，我要谢谢这个腾讯的这个李伦先生哈。嗯嗯，这个上次疫苗，那个那种这个不法疫苗啊，这个流通多省的时候，那个新闻引起不是刷屏嘛？对。然后呢，他们腾讯呢就做了一个大数据的调查。嗯。哎，我也答了他们这个问卷，但是我给他提一条件，我说你得把结果告诉我，因为我很想知道，就是说，比如说这么大的一个人民群众的一个事情啊，就现在的人们。有一些数据，我觉得啊，这个业界可能会关心，就是说，这次山东疫苗，你最早是从什么渠道了解到这个信息的？你看他们的调查，你看，网络媒体是第一个，64.6%，特别是那个网络新闻客户端那种推送，你看咱们的电视台已经6.9%了，报纸是0.3%，你看看，其实你看它上面微信朋友圈18.1%，跟网络媒体其实我觉得很接近，对吧？对，加起来其实70-80%的人都是从手机啊网络上面知道的，朋友圈的微信公号，对，微信公号是8.1%，对吧？你看就是。然后下面一个问题是什么呢？这个你认为就是说这个朋友圈当中围绕疫苗出现频率最高的是哪种类型的信息？就是，但是问题在于，通过这些网络媒体，你看到了些什么？是看到的最多的69%是愤怒帖，对问题疫苗表示强烈谴责的愤怒帖，还有这个微信公号的激辩占4.7%，媒体的报道是15.5%，但是呢，权威信息发布是8.9%。你再看下边，这个是，这次闹了一个事儿，在那次的激辩争论这个当中啊。大家都在说2013年南方都市报有个记者叫郭宪忠的报道疫苗之殇，很多人都在写这个疫苗之殇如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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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吵得那么凶，真正看过这篇报道全文的有多少呢？完全没看过的已经达到了40%多，然后呢看过一部分的被摘录内容的是25%，看过全文的只有13%，没看过听说过的18%。所以在转发的时候他根本不知道里面写什么，他只看到标题就转了。对，很多人在讨论呢，说这篇这个之殇怎么怎么样怎么怎么样，其实他根本就没看过，大部分就是40%的人。还有一个，你看你在朋友圈里是否转发了有关疫苗的信息，你看53%的说是的，我出离愤怒了，转怒 N 条啊，转怒转 N 条。然后只观望不转发的也有40%，你就可以看到情绪性在里边的作用。最想吐槽什么？你看下一个。最想吐槽的是什么？政府和权威机构不第一时间站出来表态，70%的人骂的都是这件事儿。然后呢，这个16%的骂的是没有记者去调查，太多大量没时效性的新闻充斥版面。哎，再看下边，这个怎样看待一些自媒体或者大 V 的骂战？因为咱们看到的这些喧嚣啊，有50%几的人认为这是好事儿，骂战嘛也引发大家关注，但是也有30%多的人认为这都是情绪化的表达，无助于问题的解决。然后你再看下边，这个是这个有关疫苗，你真正恐惧的是什么？还是比较切身的。真正恐惧的是，你看有40%的人说，哪怕是1/1000的风险，也有可能影响到我的孩子。再一个比例比较高的是不信任监管部门。然后你看下边，这是我们媒体应该关心的了，就是说，面对以下信息源，你的信任度分别有几分？就你最信任什么？你看，我原来以为是我们电视台在信任这个地方总得是最高分吧，但是传统媒体信任指数只到2.67，甚至不如网络媒体的2.86，接下来呢，这个甚至都不如微信公号这些自媒体的2.71啊，但是呢，这个医疗领域的垂直平台是到2.22，信任度最低的竟然是监管机构和政府部门，只有1.60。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
陈道看了什么感言？我觉得很正常嘛，这都一点都不惊人。嗯，首先你说为什么电视台这种机构，我们或者传统媒体得到的信任还不如微信或者是网络媒体？理由很简单，是因为首先大家对你看到大部分网民对于政府部门、对于专家都不信任，是吧？他会觉得，之所以不信任，他是认为所有的专家、监管机构，也都是不是自主的，不能够说独立的发表学术见解，他后头也一大堆乱七八糟的事儿，那乱七八糟的事儿跟政府又有点关系。政府呢总是希望就是大家平平安安，起码说出来安抚人心就算了，但真话不一定及时的全说，那所以呢他们不信任政府。那再来我们这种传统媒体，那他们都晓得他是直接跟政府捆绑在一起的，因为传统媒体比如说你有什么网络新闻客户端不跟政府，他觉得不太一样，他觉得比如说像你电视台、你报纸，你要发个东西，你得等指示，比如说上头想我们往哪个方向引导啊，我们往哪个方向走，那所以大家不信任，很自然。但是网络媒体他们会觉得，传统的现在的网络媒体，他有机会偷步，他有机会快一点，他有机会多一些独立的评论或什么，那所以他会觉得网络比较值得信任。但事实真相，你刚才说的很对。今天其实所有网络媒体，你什么腾讯新闻、网易新闻，其实跟报纸所受到的监管是一模一样的，没有分别。但是在大家用户就受众的观念里面，他的感觉里面，他始终觉得这个东西好像比较不一样。那纯粹是个媒介的问题，他会觉得网络上看到的东西比较远离那个监控范围，所以可能比较独立，但事实上已经不是这样。而且我觉得现在啊，新闻资讯啊也挺好玩，在中国啊，就是时间差，一切都逼得人呐，你得快，你知道吗？你看这个朋友圈都用这样的标题来招呼这个点击量的，就说不看马上就删，然后你一点哦已被删除，然后呢你知道我现在的招是什么？我的朋友圈啪一发来一个什么东西，我先用这个复制粘贴，我过去是直接点收藏了，是结果到最后都看不了了，没有了，我一下复制粘贴啪放在我笔记本上，哎，我还可以再给你传播。没有没有，是这样。但我想说就这个事情让我觉得很奇怪，就因为我觉得不奇怪，是因为我四五年前我大概就可能六七年前我就写过东西，谈这个现象，我就谈到迟早会变成这个样子。那我现在发现是这样，我觉得很悲哀。这悲哀的意思就是因为那是一个很不好的情况。那是个什么情况？就是一个信任链条是连锁的，它的连锁的崩溃。什么叫信任链条呢？那就很简单嘛，你比如说我最爱举的例子是，假如说你看疫苗这个事儿出来，像这种事情出来呢，那老百姓很慌张，大家很多谣言，那这时候呢有人总是出来应该给一个比较权威的、比较一个理性客观的一个东西给资料大家。 OK， 那我们相信谁？你如果说相信政府，大家觉得政府不可靠不可信，因为政府常常过去的记录不太好，有时候会隐瞒，有时候会迟报。 OK， 那你不相信政府，那你应该相信传媒吧。那你别的国家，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假如同样的事情发生在国外，比如说举个例子，像有些国家像北欧那种国家，或者比还不如北欧的像英国好了，你卫报今天发个东西出来说疫苗没事儿，我们也调查过真没事儿，政府没说错，大家可能会相信。为什么呢？因为他一天到晚骂政府，那一个一天到晚骂政府的报纸今天都说政府说的对了，那你觉得他大概对了吧？那再来，你觉得媒体也不可信，媒体都是有商业利益的。那你在忽然来了一个剑桥牛津的一个教授或者一个学系的研究所，说我们做过调查发现没事，你可能会相信，因为是莆田系的。对对对对，因为你觉得他大概不会是莆田系，他是剑桥嘛，对不对？ OK， 那你如果这个都不信，那就接下来了，可能说到市面上人心惶惶，出现道德危机了，那他还有很多的教会或什么嘛，对不对？坎特伯雷主教说什么？所以说他一个稳定的社会秩序是有很多个独立的权威，他们互相的监控。那么这个时候其中一个环节出问题，他不会，他有防火闸，那个失信的范围不会连锁出去。但今天我们中国有一个很奇特的一个社会的结构，就是我们是一环接一环，由于一环接一环，所以一端大家不相信，那是连锁的不相信。当连锁的不相信之后，最后剩下的是什么？网络媒体其实也红不了多久，迟早要会垮，
因为大家都会发现，你比如说腾讯新闻，你也还不是一样，一天到晚也你也跟电视台没多大分别嘛。所以到最后大家只信什么呢？网络的公号或者是朋友圈，而东西全部变成是甚至公号也会被监管的时候，就到了朋友圈。当你只信朋友圈，那天哪，那问题就大了。为什么呢？众生喧哗，那就是根本是所有人只相信自己身边的小圈子所信任所传达的东西，这个社会就会崩裂。这不只是只有身边，如果在台湾做过同样的调查，现在的人接收新闻是来自于哪个媒体？ Facebook 嘛，对、啊，只有 Facebook， 不是什么任何公众号啊，它是 Facebook 里面不停的转发、嗯啊。那 Facebook 有个问题，它现在因为例如说你这个媒体，你的文章为什么会被推送？因为你被点击的很多、嗯。那你为什么会被点击很多？因为你买广告。因为我给 Facebook 广告，所以我就把你放在你的用户端的前面、嗯、那我就一直转发，因为我一直看到它，所以它的转发率变高了，但这个文章就一直会被放在这置顶的前条，如果它是对的它没关系，如果它今天是不对的东西它还是会不停的被转发、嗯、因为没有人知，因为大家它的这个链条我认为它是商业利益，它不是在于我是不是相信或喜欢你这个内容、嗯、是在于这个商业的操作过程当中、嗯、让这个东西往前了、嗯、那到最后是钱可以去决定嗯，今天我要接收什么资讯、嗯、另外你点击率高了以后，我今天就像他们刚刚大家一样，这是一个情绪问题，我今天看到全部都是骂疫苗的情绪，我情绪很高涨，我也转同样的东西，但如果另外有个声音告诉你说，嘿，请大家安静一点 calm down、冷静一下，其实疫苗不是这样的，有另外一个想法，这样的新闻很容易被盖掉、嗯、像对啊，像今天台湾就是像郑捷这个什么死刑案的事情、嗯嗯、一片骂，什么郑捷死刑案、啊、就是那个在捷运砍死人的那个，哦，我知道，说打了他三枪，对，三枪才是、就是、为什么、台湾不是找人道注射吗？所以我不知道他今天是第一他砍了，先把他弄昏了，麻醉、嗯，先麻醉以后打三枪，但是他必须要完全死亡的。为什么打一针不直接给他注射呢？我们是用还是用枪决、哦、台湾还是枪决，还是用先麻醉，先麻醉再枪决，麻醉是让他没有感觉然后再枪决。可是他这个从死刑定谳到他枪决只有20天，短短20天，他这中间是不是有非常上诉，其实这我们就先不管了、啊、但是我说我今天看到全部都是好啊，替天行道啊，台湾就是应该有这样子，让这个坏人就绳之以法让他们有点警惕，终于这被告什么被害者的在天之灵，我觉得这些也都没错，但是你知道我找不到任何一个，我想看一看到底这个整个法务部的过程有没有错误，没有，我找不到，我在飞上找不到，好不容易找到，他是在一个连一个文章的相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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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文章，那如果我没有这个毅力的话、嗯、那所以所有的人都在这个圈圈里面、嗯、就像刚刚我要说的，对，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看看咱们这个微信阅读量前十名的这个文章，什么样的标题哎能成为阅读量前十？你看都是笑死千万人啊之类的。你再往下，这就是人类进化史，嗯，回到低头族啊，嗯。然后你看这是来自外国的一条短片，咱们可以看一下。In today's modern world, you can watch what you're doing, or you can watch where you're going, but you can't do both.And now, you don't have to, thanks to Guiding Hands. Your Guiding Hand will take care of all the pesky distractions that once forced you to look up. We look out for you, so you can keep an eye on the things that matter most. Enjoy the security that comes in knowing you are finally, truly connected. You'll never have to look up again, ever.That's a promise. Guiding hands. We got this. 哎，你知道德国因为为了低头族的关系、嗯，所以他们把红灯现在设在地上。嗯，他们花了十几万把红绿灯设在。对，这个城市。因为反正你这样看，你只看得到地上。所以这还是头面朝黄土背朝天，又回去了。但这个问题其实还更严重的地方是什么？它在影响政治，特别是有西方民主国家的影响最大。这也是几年前我们就在谈，就是当时中国还没有微信圈，还没有微信。在国外用 Facebook 的时候就已经看到它对政治的影响，这个影响我觉得将来迟早会扩散到中国用微信的习惯。
比如说像你刚才又婷你刚讲 Facebook 的问题啊，他的问题还不只是说有没有商业利益推送东西，更重要是朋友圈的作用。每次社会上出现什么重大争议，比如说台湾过去什么社会运动这种场合出来的时候，这个社会会撕裂，撕裂的时候呢，双方都总觉得对方是笨蛋，对方是白痴，对方道德败坏，对方下流无耻贱，那么然后他们都会觉得为什么那么清楚的事实摆在眼前你看不到，人家为什么看不到，因为他真的看不到，他看不到理由是因为他转来转去，比如说我们两个要是跟他意见不一样，我们看到的东西都是我们圈里朋友转的朋友圈，对，我们朋友圈的人之所以是朋友圈的人，是他们意见立场态度跟我们差不多，而你是另一帮。那所以为什么美国会出现特朗普这种人，菲律宾现在选出这样的一个总统，其实这都是跟这个有关，我族类啊，对，非我族类，他们整你是无法进入他那个世界，他也不知道外面怎么事，他不会看纽约时报。